在西藏，湖泊众多，都是集天地之精华灵气的神湖，寄托着人们的期望和关注。在这众多的神山圣湖里，可能最出名的应该就是位于普兰的圣湖马旁雍措。相传，圣湖的水能洗掉人们心灵上的五毒，在湖中沐浴净身，能够使灵魂得到洗礼，肌肤得到洁净，并且能够延年益寿。所以历来的朝圣者都以到过此湖转经洗浴为人生最大幸事。每年夏秋之间，都有许多虔诚的佛门弟子扶老携幼来圣湖沐浴，浴后必取圣水回家赠送友人。可能很多人会觉得圣湖它大不如青海湖，高又不如纳木错，而动物之多又不如班公错。但是究其历史含义的话，它真的是当之无愧的神湖之首。在印度传说中，马旁雍措是湿婆大神和他的妻子喜马拉雅山的女儿乌玛女神沐浴的地方。在西藏的古代传说认为这里是广财龙神居住的地方，佛教经典中更是将马旁雍措称为世界江河之母。有4大玉门，东为莲花玉门，南为香甜玉门，西为去污玉门，北为信仰玉门，还有4水之源，东面是马泉河，北面是狮泉河，西面是象泉河，南面是孔雀河。以天国中的马、狮、象、孔雀4种神物命名的这4条河，分别又是南亚著名的恒河、印度河、萨特累济河和雅鲁藏布江的源头。所谓世界江河之母的美誉，大概就是因此而来。